鸡蛋羹，先品尝一下清炒西兰花，猪肉丸子，掉在饭兜里的也要吃掉，南瓜，苹果松饼，四个松饼一块吃也是没谁了。用勺子舀松饼，还要给妈妈展示一下。嘴不够的，手来凑。不能浪费，继续吃。到嘴的丸子可别飞了。终于轮到南瓜上场了。南瓜迅速下线。你越线了，快回去吧。搞错了，再来。丸子不太听话。今天的丸子有点小调皮。西兰花压轴出场。手上的也不能浪费。